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摄影师白菜。今天呢，要给大家来一款枪麦的开箱和评测。那今天的主角呢，就是它，风笛的 Soundbird T3。这款枪麦呢，它是面向广播级的专业影视创作录音设备。它的适用场景呢，有新闻采访、电影录制、现场制作，还有音效的录制。先来一个小小的开箱。这个外包装打开之后呢，就是这样一个黑色的手提箱。这个黑色的手提箱呢，很有质感啊。我们再打开这个手提箱，看一下里面是什么。打开之后呢，是这样子的，里面有一个收纳袋。这个收纳袋里面是海绵的，它可以防磕防碰。里面呢，我先介绍一下它的一些配件，然后再说它的本体麦克风。那这个呢，是一个带热靴接口的一个支架，防震支架，它是给我们单反啊、微单使用的。那这儿呢有一个这样子的设计，它是一个防震的设计。这个呢是一个麦克风支架的一个卡头，这个是一根卡农线，还有一根 Micro USB 的一根充电线，还有一个防风罩。这个呢就是 Soundbird T3 的本体，它拿到手里呢非常有分量感，它是一个实心纯铜的结构，它的质感也非常好。它的后面呢是卡农接口，再仔细看呢，里面还有一个 Micro USB 的接口，这个接口呢就是给这个话筒充电的一个接口，它的设计非常的巧妙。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机身上面的4个键啊，第一个键呢是开关键，长按就会打开。那我们再看一下这个键，这个键是一个低切键，也就是高通滤波键，它能把我们150赫兹的低频给它滤掉。下面呢是一个高频增益，如果说我们戴一些防风毛衣啊、防风罩之后呢，我们可以用它来提亮我们的高音。这个呢是负10 dB 衰减，如果说外界音量太大太吵呢，打开它可以减弱进入麦克风的音量。这款麦克风呢是自带锂电，如果说外界没有48伏幻象电的话呢，它会自动给麦克风进行一个供电。这时候呢，麦克风这块显示的是一个蓝色。如果说外界有48伏供电的话，这个灯就显示成绿色。这个供电方式呢是自动切换的，不需要我们人为的进行一个切换。好了，这款麦克风的开箱就到这里了。接下来呢，就跟着我去专业的录音室，看看它的表现到底如何。现在呢，我来到了专业的一个录音室，这里的隔音和吸音效果都非常的好，几乎听不到所有的噪音啊。这里用的调音台呢是 Soundcraft SI Expression 16路的一个调音台，这个调音台呢没有对音色进行任何的调节。那 Soundbird T3 呢就直接接到它的身上。那你现在听到的声音呢，就是 Soundbird T3 发出的声音。T3 呢是一个新型的指向话筒，中间的声音是最好的。我在左边说话是这个样子，我在右边说话是这个样子，我在中间说话呢又是这个样子。这个话筒呢是有内置锂电池的，如果说调音台有48伏供电的话呢，它的灯会显示绿色；如果说没有供电的话，它就显示蓝色。这个时候呢，它的内置锂电池就开始工作了。这个内置锂电池呢，可以长达150小时的一个供电，录制一整天的话呢，也完全不用担心它没有电。那我一会儿我再切换到机顶麦克风，大家来对比一下。现在呢，听到的声音呢，就是从机顶麦克风出来的声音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摄影师白菜。那现在能听到什么区别吗？现在是用机顶麦克风进行一个收音。一会儿我再切回到 T3 来进行一个测试啊。现在你听到的声音还是机顶麦克风出的声音。那这个麦克风呢有一个功能是低切功能，也就是高通滤波功能。那因为现在的录制间里面非常的安静，那一会儿呢我人为的制造一些底噪啊，我把我们的中央空调开到最大啊，制造一些底噪。我们来试一下这个低切功能。那现在我把中央空调打开了，大家可以听一下里面的噪音啊，有没有听到？我现在耳朵里面已经听到了很大的噪音。那一会儿呢，我把低切功能打开，我把低切功能打开。那现在已经把低切功能打开了，那大家有没有
听到和刚才不一样的效果呢？那我在耳机里听到的声音呢，就是我的人声呢，感觉变薄了啊，就是比刚才要薄了很多。那就是把我们的150赫兹的一个低频那给去掉了。那所以我的人声呢，会感觉比刚才要薄一些。那噪音呢，也可能会听不到。那因为现在我自己耳机里面好像听不到这个声音，那要回去看一下啊，这个波形有没有噪音，大家回去听一下这个噪音。现在我在耳机里面是听不到这个噪音的，打开这个低切功能。现在我把低切功能关掉。大家能不能听到我的声音和刚才声音有什么不一样呢？现在我打开关闭现在我关闭这个低切功能之后呢，我的声音更有质感了啊！我的声音更有质感了，比刚才那个薄的那样有很大的一个质感的一个提高。这个话筒呢还有一个高频增益，我们把高频增益打开看一下效果是什么样的。好，现在我说话呢，这个声音呢，是不是比刚才要响亮了一些呢？或者是更刺耳那么一些呢？那现在我说话的声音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摄影师白菜。那现在你听到的声音呢，是用 T3这个腔麦出来的声音，而且开了一个高频增益。现在呢，就是我声音有一点刺耳我自己在这里面听，好像是有一点点刺耳的。我们再关闭它来听一下这个声音。好，现在已经关闭了这个高频增益。那现在你听到的声音是不是比刚才要舒服了很多呢？那这个高频增益呢，可以在我们室外采访的时候呢，把我们被采访的对象的声音呢，从环境音中突出出来。话筒呢，还有个负10 dB 的一个衰减功能，就是这个按钮我们把它打开之后呢，我的声音呢会衰减这个功能呢是在我们外界采访的时候呢，外界环境非常大，那声音非常大的时候呢，用它打开之后呢，就能把它压缩到一个比较安全的一个音量。那这个麦克风呢，不光是可以用到我们专业的调音台和摄像机上面，也可以用到我们的单反和微单上面。你只需要买一根卡农姆转3.5毫米的一个专用线就可以了。好了，这款麦克风的表现大家都已经看到了。回来之后呢，我又看了一下它的一个音频参数，它从低音到中音过渡的非常的顺滑。从高音的时候呢，8000赫兹呢，它会有一点点小抖动，但是整体来说呢，这款麦克风的表现呢，真的是已经达到了广播级的一个水准了。好了，这期视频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的收看。